呼吗？要小心可能是呼吸中止症。其实不只是大人，睡眠障碍也会找上儿童。在国内，儿童的呼吸中止症盛行率大约有1%到4%，可能是因为感冒导致扁桃腺肿大，或者是过敏、肥胖等因素，造成了小朋友睡觉的时候上呼吸道阻塞，而影响睡眠。长期下来睡不好，注意力不集中，有人成绩因此变差，最严重的话还会增加心血管疾病的机会。真帅，眼睛闭闭。小宝贝睡没多久又哭醒，妈妈好心疼。但明明玩了一整天，怎么睡眠这么浅又睡不久？好不容易入睡了，孩子打呼，这时候别以为他睡得又熟又香，小心这很有可能是阻塞性呼吸中止症候群。睡眠的时候上呼吸道间断性，它不管是完全或部分的阻塞，就可能会造成这样呼吸中止。不止大人睡眠障碍也会找上儿童。如果孩子小时候常感冒，造成扁桃腺肿大，或是因为过敏、肥胖等因素，就容易阻塞上呼吸道，引发睡眠呼吸中止症。目前国内儿童的盛行率最高达到4%。深睡期那个生长激素分泌的高峰如果你在睡眠不足的状况之下，这个高峰就会消失。除了睡不好、无法几米短几寸，这些症状还会让小宝贝情绪起伏变大、暴躁过动、注意力不集中，进而让功课成绩变差。最严重，在半梦半醒之间，自主神经出状况，可能提高心血管疾病风险。目前得透过药物、呼吸器或是手术矫正，提醒家长别轻忽孩子睡不好带来的危害。记者谢荣干台北采访报道。